雄王祭辰以及430和5·1假期乘坐飞机出行游客达168万人次。据粤通社报道，越南航空局最近发布了关于雄王祭辰以及430和5·1假期期间的航空运输信息，其中整个市场客运量达168万人次，和货运量达于27400吨，与去年同期相比分别增长 2.2% 和 7.2%。其中国内旅客吞吐量达675140人次，货物吞吐量达3400吨，分别同比下降 7.5% 和 11.6%。国际旅客吞吐量超过100万人次，货物吞吐量达24050吨，分别同比增长 10% 和 10.6%。截至5月2日，越南各家航空公司共执行航班4748班次，其中准点起飞航班为4062个，平均准点率为 85.6%。在此期间，越南航空公司共取消航班56班次。越南航空局局长汪岳勇对假期期间的整体运营情况作出评价时表示，总体而言，2026年雄王祭辰以及430和5·1假期期间的航空运输安全有序，服务质量得到保障，准点率均保持在 80% 以上。在假期期间，航空部门严格落实值班制度，强化安检、安防及服务监管，确保运营持续顺畅。在机场及航空港内发生的问题均已得到妥善处理，未发生影响安全运营的情况。针对航班延误或取消的服务保障工作均严格按照规定执行。